今年的第3号台风凯米台风，可以看到目前还是个轻度台风，但是呢，强度会再增强吗？还有大家很关注哦，会不会登陆台湾？有机会放台风假吗？都要请教立刚哥。好的，雅婷，在现在的这个时候，许多朋友会感觉到外面的阳光很强。不过呢，刚刚在问到的问题当中，我们可以注意到几件事情。第一个，台风的强度的部分，它会持续增强，而且强度会到中度台风。那未来的路径来说，现在目前是很缓慢的朝北的方向在移动。所以对于我们的陆地来说的话呢，最主要就在于说呢，影响的时间会在周3到周4的时候，尤其在周3的晚上到周4的天亮之前这一段时间，台风的中心甚至不排除会在宜兰到东北角之间会登陆，因为最重要就在于我们北边的高压强度的部分仍然偏强，所以对于台风整个未来的路径来说，它将会一个比较偏西的方向移动。先来看到这张的卫星云图啊，真实色彩的云图，在下午的这个时候可以看到，我们回到刚刚的真实色彩的云图，可以注意到在云图上面呢，台湾上空的云系发展来说呢，其实最主要呢，在现在白天的时候，云层的量来说很少，下午在山区的部分，像南投啊、嘉义山区会有一点点的午后的雷阵雨出现，可是呢，东半部地区全部都是天气晴朗，因为现在正好在整个台风外围的下沉区影响，高空有些高空的云层，但近海的风浪，尤其在台湾东部海域哦，从兰屿到绿岛这边的风浪部分，大约到傍晚以后开始将要逐渐增强，所以呢，远洋有台风，下午浪要大了，海上作业的朋友要注意，海边钓鱼的今天还可以钓，但到了明天就是要不注意了，因为海警会发布，那海边的风浪部分明天会变得更大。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彩色云图了。彩色云图上面，我们可以注意到，台湾上空最重要是在太平洋高压的影响。当高压势力延伸在我们台湾上空的时候呢，相对的我们是晴朗，尤其在台风的外围的下沉区之下，现在风向已经开始渐渐的变为一个偏东风进来，因为是外围下沉区，所以炎热的天气。不过我们可以注意到，南边的云系发展主要都在菲律宾吕宋岛的东方的海面。目前呢，整个云带的发展结构体来说，还算是比较松散，因为在今天的时候呢，强度部分现在中心风速呢会由每秒30，傍晚的时候会增强到每秒34，所以呢，也就是说到了傍晚以后，它就会变成一个中度台风了。接着我们就来用一个比较放大的色调强化云图来看一下，从这张云图来先注意哦。台湾在这个位置，再来我们往我们东南方看，这个就是台风的云系发展。今天白天的发展结构比较好，第一个海温够，第二个日照使得海温的温度再上升，所以呢，在这个区块的发展来说，在今天到明天这一段路径当中，在逐渐的往北的过程当中的时候，它的强度就会由轻度变成中度，而到了明天的时候，逐渐的往我们荷兰鼻的东南东方的海面这个区块前进，但因为移动的速度慢，所以相对的影响的时间来说会比较晚一点，时间点会到周三的早上的时候，它就到这个是石垣岛，这边是宫古岛，石垣岛南方的海面，也就在花莲的东方海面的近海远海的部分，而这个时候到了宫古岛、石垣岛南方海面之后，它将会逐渐的偏西北方向走。为什么会偏这个方向？因为最重要北方有高压，所以呢，这个系统来说呢，现在目前看来，在周3的深夜到周4的清晨的时候，台风的中心就会在宜兰到东北角之间有机会触碰到陆地，因为高压目前看起来在整个趋势来说，仍然是一个比较偏强的状况。那我们接着来看一下现在的路径前视图了。从前视图上，我们可以很明显看得到未来的走向，尤其是先往北之后呢，到了礼拜3的下午以后呢，是整个偏西北走，因为呢，到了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刚好北方的高压的位置就在这个东海这边，所以呢，台风的中心位置将会逐渐往西偏转，往西偏之后呢，影响我们来说，暴风圈大概周3的早上接近中午就会开始影响到我们的陆地，那到了周3下午到晚上开始风雨逐渐增大，首当其冲就在基隆、宜兰、台北、桃园4个地方要特别注意到警戒哦，时间点在周3晚上到周4清晨的时候，当台风的中心的登陆的地方当然是风雨最大。目前看来，台风中心要登陆的时候，中心风速大约是每秒45公尺，也就是一个中度台风。强度还没到达中度上限的。如果说它这一段移动的慢的话，那当然有在增强的趋势。但如果这一段的速度开始加快的话，差不多就在中心风速每秒45。等登陆之后呢？穿越台湾的东北方的陆地之后，甚至北部陆地之后呢，到了礼拜4的早上的时候，就已经逐渐的要到达了我们的台湾海峡北方的海面了。进入台湾海峡北方海面之后呢，到了礼拜5的时候就已经进入中国大陆。所以整个影响层面来说，到礼拜4的下午，当中心进到了福建之后，我们的风雨的部分来说，它到了我们北方海面，我们的风雨状况就要减小。可是开始有点偏西风进来，会使得中南部在礼拜4的下午以后，风雨的感受在海边会
会偏大，因为地形风的关系。那等到礼拜五台风中心一进大陆之后，如果很顺利的再往北走的话，那当然往西北走的话，对于我们来说，整个风场虽然有西南风，在6日会为南部带来一些降雨，可是并不是西南气流哦，因为最主要就是在于台风如果顺利的这样子进去的话，是不会引进西南气流的，但是会因为台风的环流场的西南风为中南部在礼拜6、礼拜天会带来阵雨，到了礼拜1变午后阵雨。那北部的话呢，最主要就是在礼拜4下午以后，雨的部分要逐渐停，因为要变西北风了。那到了礼拜5的时候呢，就开始天气要转晴了，所以整体的天气形态来说，最重要影响时间在周3的下午以后开始，持续到周4的天亮这一段时间，尤其在周4的清晨到了早上这段时间的时候，在我们台湾近海或者是台湾北方陆地在通过的过程当中，影响层面是比较明显。所以在这个礼拜，大家如果安排活动的话要注意。那明天的话，户外活动的朋友还可以，但到了后天的时候就要特别注意哦，山区就不要去咯，海边的风浪都明显的偏大，所以要提醒大家，这次的台风影响层面主要在北部地区，风雨的感受上来说，就在周3的下午以后开始会逐渐的增强。那大家在这个北部的朋友的防台准备还是要做好。现场交还给雅婷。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，其实是气色好，肌肤保湿做得好，气色自然漂亮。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，含有大量的粘多糖体，类似于玻尿酸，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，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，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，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、好气色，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。